我去年的时候呢，对这台瑞奇的7220无刷锂电钻做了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测评，当时大家对它的印象还不那么深刻。瑞奇其实它是一个很古老的一个电动工具品牌，但是在锂电产品上面，它的生产线实在是太少了。去年的时候，我记得只有一款锂电钻和一个锂电扳手，今年我看了又多了2款新产品，一个锂电电锤和一个锂电角磨机，都是比较常用的机型。瑞奇对锂电的嗅觉没有国产大有威克士那么灵敏，总是姗姗来迟，但是制作的东西呢还是比较优良的，主要是电池包的通用系数太低了，只能适配于瑞奇系列的工具，因为瑞奇的工具太少了，就那么4样，所以用起来感觉总是差那么点意思。包装箱内部的格局是非常规矩的，看着让人特别舒服。说明书也非常有大厂的风范，裸机与充电器的说明书分开了。裸机重量呢0.978公斤，还算是不错。如果它搭配上一块2.5安时的电池包，我们来看一下，1.349。其实像这种重型电钻搭配2.5安时的电池包是非常不明智的。现在大家最低都会去配上一块4.0的电池包，因为续航实在是太短了。机身上厂家给出的数据，慢档600转，快档2100转，55牛米和13毫米的一个全金属机轮卡头。手感与做工就懒得去说了，瑞奇的品控是非常不错的。我们现在所看到的黑色都是一些偏硬材质的一种包胶。之前我看到评论区有人说，小八呀，你老说的偏硬手感和偏软手感，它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我们先来看右边这台大有的锂电钻，使用的包胶是一种偏软材质，就是我们摸起来是比较虚的，比较舒服，但是夏天使用久的话会出手汗，特别粘手不舒服。左边这个呢，就是颗粒感比较强的一种偏硬的材质，这种呢夏天使用起来时候是有一种磨砂的感觉，分别是2种不同的手感。我们可以仔细的看一下后壳的合缝和做工。后方的转子后盖也是4条螺丝，可拆卸的。搭配的这2块电池包呢，分别是20伏、2.5安时、50瓦时。咱们打开看一下，它使用的是什么品牌的电芯？揭开18650 TP， 就是和某一品牌的是一样的天蓬的锂电芯。这块2.5安时的电池包同样也配备有一个电量显示的功能，而且也有延时关闭。大家现在看到的是充电器的一个参数，20伏2安的一个充电器。充电器上呢，不仅带有一个正在充电和高温和电池有故障的一个检测功能。不得不说，机器的附件还是挺抠门的，只有一个铁快挂，没什么用。19档的一个档位调节和快慢档开关，这个快慢档开关我们来掰一下，看它能否和那些乱七八糟品牌一样的掰到中间吗？还是不好掰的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好，掰到中间了，我们拿电池试一下，看它会不会造成空档滑行。我们看这个档位它是自动跳上去了，这点挺优秀的。卡头呢毋庸置疑，带轴锁带机轮。我们轻轻的按捏开关，看一下慢档的一个启动线型啊。再来看快档，它这个声音好像有那么点难听呀。但是启动线型真的很差。我们可以认真的观察一下钻头的动向，我觉得这台7220的通信度真是挺差。刚才一些比较简短的静态测试，是不是让大家觉得这台瑞奇7220确实是一台纸老虎呢？咱们接下来对它进行一个暴力的打孔与开孔，咱们拭目以待。很可惜，差这么一点点进入了保护的状态。咱们再来启动一下，使用的是快档，保护，切换到慢档。这个55牛米的电钻真的是太不够看了。刚才是慢档，别着急，咱们切到快档。保护，1、2、3，大家看我测了那么多电钻，其实真正能把这个铁皮板用这个宝塔钻头一次性打透的很少。不过我们还是要测一下这台55牛米的7220，看它能到哪种程度啊？快档。
完犊子，打到了12就空了。我们把它还是切换成慢导吧，继续打，保护。我说对吧？真正能成功的电钻真没有多少。咱们近距离呢看一下这个铁皮板的厚度。这台7220呢做工与手感非常不错，但是它这个55的牛米真的是放到现在一点都不够看。装修与家用它完全可以满足你的需求，但是你要拿它当一个暴力开孔使用，我劝你还是看看别的电钻吧。